还有老张，哎，兄弟，来来来来，哎呦，多年不见，多年不见，好几年没见，上哪儿发财了？哎，新年快乐，兄弟。哎，我今天找你来呢，有点事儿。哦，你找我肯定有好事儿。今天初五迎财神啊，大吉大利，来喝茶。你可真抬举我呀。我这几年在外边遇见不少麻烦，我也不瞒你了，我破产了。哦，我今天找你来就是要钱。钱？什么钱呀？记性不大好哈，这三年前你从我这儿拿走20，说给公司填窟窿，这个钱呀，兄弟，这做生意都有风险，你肯定比我知道呀。况且那个公司已经黄了，我自己也赔不少。那我是借你，不是投资你，我没必要跟你承担这个风险吗？那要是赚钱了，那也有你一份啊，兄弟，对不对？咱俩是兄弟，我肯定也是为你好呀。咱俩这个兄弟啊，水分真大。多年不见，你变圆滑了，老张，合着你把我圈里了，这算盘打得真好，就当我没来过。打扰。哎，等等，兄弟，大过年了，不能让你白跑，来，给你个红包来。你别忘了当年家乐怎么帮你的，做人不能忘本，别缺德。走，我们走。以后这种人你别搭理他。嗯。哎，我发现你现在好厉害呀，你都不怕他揍你吗？有你在我怕啥呀？我不一定能打过他。以后别吃泡面了。你手咋回事？你叫我看看。没事，烫了一下。你没必要为了我这样。你下车吧，我回家了。你这……喂，爸。老王八蛋是不是回来了？